翠莲的父亲把她嫁给了又瘸又老的张三儿，原因就是张三儿把他以前上山伐的木头都给了翠莲他爸。翠莲他爸除了盖房子还剩了不少木头，他卖给了村民，得了几千块钱。于是他就把自己的姑娘翠莲许配给了张三儿。张三儿的腿也是那个时候上山伐木的时候弄折的。翠莲无论怎么哭嚎，怎么央求父亲，父亲都铁石心肠。他说，女孩子早晚不得嫁人，你嫁谁不一样。你看不上张三儿，我看张三儿挺好的。翠莲一想到下半辈子就跟这个张三儿过了，于是他说啥也不干，连夜就逃跑了。跑着跑着七拐八拐，他也不知道怎么搞的，就来到了大兴镇。他身上也没有钱，于是他朝村民要了一口吃的。到了晚上的时候，他就钻进了村民家的柴火垛。这个柴火垛是来顺儿家的。来顺儿抱柴火烧炕的时候，就发现了柴火堆里睡得正香的翠莲。妈呀，把来顺吓一跳，你谁呀？你是？翠莲就说，我逃荒的。大妹子，你在这儿睡不行啊，这半夜啊把你冻坏了，你还是跟我进屋吧。于是他把翠莲领进屋了。屋里有一个女人叫荷花。来顺就说，她不知道哪儿来的，她睡到咱家的柴火堆里了，我怕那什么把她冻坏了，让她进屋来跟你睡吧。说那个女人就把这个翠莲让到了炕上，说翠莲也没客气，荷花就问东问西呀，两个人说了大半宿，然后就睡着了。说再后来呀，这个翠莲也发现自己在人家给人家带来了许多不方便，说这就是一间矮趴趴的那个什么啊小草房，就一间这么一个房啊，就这么一间房啊，这一铺大炕。说这炕虽然挺大，可是这个翠莲睡在人家了，这个啊来顺啊就不能跟这个荷花啊亲近了，他也觉得挺别扭。可是要走他又不知道往哪儿走。由于人家来顺和荷花这两口子收留他了，这个翠莲也挺懂事啊，于是做饭呐、洗衣服啊，反正能干的活啊他都干，都抢着干啊。说这两口子也没撵他走。这一天呐，荷花出去干活去了，翠莲整一盆子衣服在院子里洗。来顺呢就给他提了一桶水放在他身边，然后坐在小板凳上就跟他唠家常，东一句西一句的。唠着唠着他话题一转，就说翠莲呐，我可喜欢你了，然后就扑上去了。翠莲一看你要干啥呀，于是皮里窟噜的跟他打起来了。洗衣盆也被蹬翻了，衣服和水洒了一地，但是翠莲终究没打过来顺，让来顺啊给摁倒在地，占了便宜。不过来顺说了，我那个喜欢你，我不能白占你便宜。我这干活啊，有一家欠我点钱，这2天我把这钱要回来，我就带你走，咱俩进城去。这个翠莲一听，妈呀，要有人带我进城，那确实是好事。不过这翠莲就说，你媳妇儿你不要了。来顺说，她不是我媳妇儿，她比我大好几岁呢。这房子是荷花的，荷花她是一个寡妇，我和你一样，也是从别的地方逃荒上这儿来的。荷花她收留了我，于是啊，我们俩
就这么搭伙过日子。我跟他在一起挺长时间了，他肚子始终没鼓起来，我也不喜欢他。等着过两天这钱到手了，我就带你上城里。这翠莲一听啊，挺高兴。可是他俩这点秘密竟然被荷花给识破了。荷花虽然没捉奸在床，可是啊，他猜准了这个来顺跟这个翠莲他俩肯定有一腿了。哎呀，我得赶紧给这个翠莲找一个去处。找谁呢？于是他想起来了，村里的福生。福生这小子可以说是一个村霸，一个恶人。不过呢，他也没那个一老农民，他也没恶到哪儿去。反正总而言之啊，他脾气不好争强好胜好斗好勇的，这个村民都不敢惹他。他也挺大岁数了，没娶上媳妇儿。于是荷花就找到了福生，说福生啊，我这有一个远房亲戚，我那表妹没嫁人呢，你要是喜欢，你给我5000块钱，我就把她许配给你。福生就说行，我带上钱，然后跟你到你家去看看那翠莲长得啥样。说福生来了之后一看翠莲，他相中了人长得不磕碜，挺带劲儿，也挺年轻。于是他立刻把那5000块钱那个递给了荷花，然后就说那啥，让他跟我走吧。荷花都那个谁呀，翠莲呢？翠莲都不知道咋回事，让我跟他走，啥意思啊？这个福生就说了，你表姐把你许配给我了我已经给她5000块钱了。这翠莲一听明白了，于是他撒丫就跑。那个荷花就说快别让他跑，把他摁住。这个福生就上前就把他这个翠莲给摁住了。然后荷花又从他家拿了一捆绳子，跟福生一起把翠莲给绑上了。然后就说福生你把他扛回去吧。于是就这样，福生把翠莲扛回了自己家，然后他立刻找来了一块白布铺在了炕上。翠莲一看就明白了，不过此时他无法挣扎手脚还被绑着呢。于是他就跟那个案板上的肉一样，任人宰割了。翠莲眼睛一闭，心话爱咋地咋地吧。福生一顿翻云覆雨，完事之后他一看那块布还洁白如霞，于是他庆康把翠莲一顿揍，然后就找荷花算账去了。你妹妹是个啥人呢这也不是花花大姑娘啊。荷花就说了，你给我多少钱呢？你不就给我5000块钱吗？你还想找花花大姑娘？就你这样的能找一个媳妇就不错了。你想咋的？这个福生说把我那5000块钱给我，人我不要了。荷花说你想得美，你占完人家便宜了，你说不要了，你赶紧给我滚，信不信我跟你拼了。这福生虽然他人挺横可是他还挺害怕荷花的。那荷花这女人那也挺横跟大老爷们似的。于是他说好男不跟女斗，转身就走了。不过他寻思荷花说的也对，哎呀，我就花5000块钱，再说了谁愿意给我当媳妇儿？我就把人家给退回去了，没人给我当媳妇儿。这么地吧。于是说他高兴了呢，对荷花还行，对这个翠莲还行，不高兴呢抬手就打。翠莲也时刻的准备着跑。荷花把这个翠莲给那什么嫁出去了整走了。他寻思他跟来顺正能好好过日子，没想到来顺趁他不注意，一个人跑了。
全村人都知道来事儿跑了，把荷花给扔了。翠莲也伤心极了。哎呦，我寻思啊，来事儿能带我进城呢，这下可好，他一个人走了。哎呦，我就这点希望，就这点念想也完了，也没了，给他伤心坏了。可是啊，没过多长时间，突然有一天，来顺儿竟然找到了翠莲。此时的福生就在家呢，他喝了点酒，他呼呼搁那睡呢。翠莲一看，妈呀，来顺儿还真行，真来了。于是他蔫悄出去了。来顺儿就说快跑。翠莲说我那衣服。来顺儿说啥都别要了，快走吧。就这样两个人跑了。福生一觉醒了，找不着翠莲了。他四处找，甚至上小河边看看，是不是想不开跳河了，又到那歪脖树那看看，是不是想不开上吊了。结果啊都没找着人。这时候啊有一个村民说，我好像看着来顺儿回来了。这个福生立刻就找荷花去了，是不是来顺儿回来了？荷花说啥时候回来了，我连他的鬼影子都没看着。这时候福生就说坏菜了，翠莲没了，翠莲不知道上哪儿去了，我找也找不着了。这时候荷花心里咯噔一下，哎呦，是不是来顺儿回来了，把翠莲给带走了？带走了也没办法，上哪儿找去？人的一生就是由无数个故事组成的，你说是不是？谢谢观看。